今天又种幻术了，你以为这是河吗？你又以为这是滑板吗？今天又种幻术了，本以为是个胡同，怎么又变成铁桶了呢？我看你还能不能再变。你别笑。准备好了吗？来喽，我也试一下，看能变个啥。啊，那个娘哎！幻术来了，你以为这是啤酒瓶吗？还以为这是玉米心吗？你还以为这是钳子？你以为这就结束了吗？我种下一颗种子，终于长出了果实，是个伟大人。幻术来了，你看这是小河吗？你看这是油漆路吗？你以为这就结束了吗？救命啦！救命啦！哎呦我的妈！OK OK。他开着邻居家的拖油塔，一放他都去过。我不认得个亲戚，亲个蛋蛋小不亲戚。
Thank you.